八冠王广州队上赛季不幸降级。有媒体爆料，包括韦世豪、杨立瑜、严鼎浩在内的多位主力球员上赛季都是以零工资的方式为球队效力。这几名中生代球员都赶上了金元足球的黄金期，这次免费踢一年联赛也算是对俱乐部老板许家印的感恩。不过这些正处于当打之年的国脚级球员不可能委身中甲联赛，因此广州俱乐部方面也已经通知他们自寻下家。从目前来看，武汉三镇、山东泰山、北京国安三大豪门极有可能瓜分广州队的三大主力，这其中韦世豪与山东泰山以及上海海港都传出了绯闻。前者是培养了自己的老东家，后者也曾在2017赛季短暂租借效力过。不过据济南时报消息，由于转会费等问题未谈妥，泰山队最终放弃了本赛季引进韦世豪的计划。而上海海港方面目前也还没有明确的消息，不排除这名国脚球员最终花落他家。严鼎浩上赛季以710次盘带位列中超盘带榜的第二位，是一位拿球能力出色的中场球员，上赛季为广州队出战32场比赛贡献了3球3助攻。目前上赛季错失联赛冠军的山东泰山是严鼎浩的潜在下家之一，他可能顶替近几个赛季伤病缠身的廖立生的位置。而边路攻击手杨立瑜已经基本确定加盟北京国安，新赛季他将辅佐上赛季的本土射手王张玉宁，提升北京国安的进攻效率。除了这三位绝对主力之外，上赛季驰援广州队保级的老将蒿俊闵也很有可能离开广州队，这名国足的前任队长或许并不甘心委身中甲，如果找不到合适下家，蒿俊闵不排除会就此宣布退役。北京国安这边除了有望引进杨立瑜，也将迎回结束留洋的李磊。在为瑞士超级联赛球队草蜢队效力期间，李磊因伤病并未获得足够的出场机会，因此这次选择回归算是一个双向奔赴的最好结果。此外，国安还敲定了方浩的转会，这也体现出国安对这位新星的看重。去年年初的迪拜杯 U23 国际足球邀请赛上，方浩就曾上演大四喜的好戏，帮助球队4-2战胜泰国，取得首胜。如此惊艳的表现也让这名小将进入到了更多人的视野当中。只不过上赛季效力山东泰山期间，方浩在激烈的竞争中很难获得一个出场名额，此番转投国安也是希望找到一个更大的舞台。外援方面，34岁的巴西高大中场德佐萨已经到位。此外，克罗地亚劲旅萨格勒布迪纳摩队长、北马其顿国脚阿戴米正在办理来华手续，而他们的另一个外援人选很可能是效力于比利时根特队的喀麦隆后卫恩加德久。虽然上赛季北京国安也属欠薪球队之列，但本赛季重返工体，他们却将重返亚冠作为目标。上海海港方面最令人瞩目的是他们的换帅操作，在与河南嵩山龙门的合同到期之后，西班牙主帅哈维尔没有选择续约，而是接受了上海海港2年400万欧元的邀约。在上赛季的中超联赛中，河南队17胜8平9负，最终名列联赛第6。在确定主帅之后，上海海港在外援方面没有太大动静，一方面是他们只需要在上赛季阵容基础上做减法，再就是足协主席陈戌源涉嫌严重违纪违法，这其中会否涉及上海海港还不确定，所以至少这个转会窗不宜太招摇。当然坊间也有消息称海港队看上了大连人队的林良铭，上赛季林良铭打进12个联赛进球，是大连人队保级的头号功臣。联赛新科冠军武汉三镇也有新消息，在马尔康离队之后，谁能取代他的位置就成了三镇球迷心中的疑问。终于本月4号，武汉三镇官方宣布了加纳外援雅库布的加盟。与马尔康相比，雅库布更年轻，身高也不低，并且速度更快，能够胜任锋线桥头堡的位置。这名加纳前锋2016年加盟葡萄牙维泽拉队，曾经在2020至2021赛季以及2021至22赛季两获葡甲联赛冠军，且两个赛季进球数都达到了15球。上赛季雅库布代表里奥阿维队征战葡超联赛，18场比赛打进9球，并且助攻3次，效率颇高。另一支将出战亚冠的中超球队山东泰山已确定留用上赛季3名外援，
而内援方面，孙国文、佟磊、胡敬航、刘世博四人已通过考察，只待官宣。目前山东队正疲于应付吴兴涵事件，何时官宣新人加盟谁也说不清。新赛季肩负着亚冠任务的还有浙江队，目前浙江队已基本完成内外援的引进工作，早在春节期间就官宣了埃弗拉、钱杰给和李提香加盟。此后穆谢奎和姚军胜成功续约，又引进了季胜潘。更重要的是，所有的人员引进没掏一分钱转会费。这个转会窗，上赛季联赛第四名成都荣城是真正的大买家。外援方面，萨尔达尼亚租期已满离队，球队管理层在综合徐正源意见后敲定 K 联赛边锋帕拉西奥斯。帕拉西奥斯速度很快，被视为韩国两级职业联赛跑得最快的球员。他过往四个赛季在韩国联赛贡献21个进球和10个助攻。目前帕拉西奥斯已经抵达成都，并且来到俱乐部基地提前恢复。内援方面，成都荣城已经抢来了唐淼以及规划球员艾克森，同时还在继续寻求对于阵容的提升。据当地媒体爆出，成都荣城与四川九牛将进行球员互换。中超新军南通之云也开启了自己的官宣之路，先是洪都拉斯前锋卡斯蒂略确定加盟，之后南通之云官方宣布拥有巴西和意大利双国籍的中场球员卢卡斯·莫雷拉托正式加盟。莫雷拉托近3个赛季效力于日本 JR 联赛球队岩手盛冈仙鹤，共代表球队出场79次，打进9球，助攻6次，是一名攻守兼备的中场球员。最新加盟的罗马里奥·巴尔德同样也是一名锋线球员，这名几内亚国脚将身披支云战袍，在中超赛场为南通而战。除了外援，南通之云上个礼拜还官宣了昆山 FC 球员徐俊敏加盟的消息。在昆山 FC 效力2年时间，徐俊敏共代表球队出场50次，打进8球，助攻17次，是昆山 FC 冲超的绝对功臣。在昆山 FC 准入前景不明的情况下，徐俊敏也选择重新回到老东家征战中超联赛。另一支中超升班马海牛队同样一改往日压哨签约的习惯，早早就开始为新赛季做准备。他们先后官宣签下了许东、马兴玉2名内援和波黑国脚萨里奇，此外与哥斯达黎加国脚福布斯完成签约。如此一来，他们本赛季已经完成了4名内外援的引进工作。目前青岛海牛队的引援工作还在继续进行当中，在官宣了2名强力外援的情况下，有望用满5个名额。而在内援方面，他们仍在积极联系补强短板。广州城在新赛季的备战过程中主力流失严重，不过在补发完了2022赛季的全部欠薪后，完成了通过准入的第一步。接下来他们的重点将放在解决国际转会费纠纷上，否则俱乐部仍然无法进行转会操作。但在完成了通过准入的第一步的情况下，目前依然有多名球员前来试训，其中就包括祖鹏超、胡人天、燕子豪、邱天一、高华泽等人。在武汉队解散、河北队前途未卜的情况下，这2支球队的球员都开始自谋出路。像胡人天、高华泽等人在上赛季的中超联赛中均获得了可观的出场时间，并且球员的实力都不差。